熊猫八胎十二崽，目前整个种群数量已经突破百只大关，达到数量最大的圈养种群。瞧这个，打着哈欠，嘟弄着小嘴儿，就嫌同伴挤着它了。而这一位美梦当中不忘学本领，蹬腿爬树不老实，还有它闭着眼睛还想着吃奶，回味着母熊猫宝宝互相依偎，酣然入睡，任凭窗外游人惊叹，仍然沉醉梦乡。它是7月24号出生的，是所有熊猫宝宝里头出生最早的一只。那么两个多月的时间过去了，它到底长重了多少呢？我们现在的饲养员就对它进行一个现场的测重。从称重、测温到补奶，今年在保证种群质量优先的前提下，成都基地共繁育成活大熊猫八胎十二崽。